我们都知道这个单词读 who， wh 在这个单词中发 h， 那么这个单词读 hot 还是 what 呢？很多刚开始学习英语的同学都分不清楚，今天 Tina 让你轻松区别。 WH 在单词中一般有两种情况，第一种， WH 和 O 是一对好朋友，见到他们就要喝一杯。 Who， Whose， How。 第二种，WH 后面没有朋友 O， 他就变得很自我。 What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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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Where， What， Why。 你学会了吗？英语学习不迷路，关注 Tina 要迅速。